再到老房子里看一下，看有没有这些电工工具，电工能用的一些工具都带上来，因为好多是可以用上的。这种了颗啥东西啊？这我爸种的，种的一颗冬青，好像是。啊，万年青，这可能是叫万年青，一年四季都是绿的。这看仙人掌，这是我爸种的，我爸就喜欢种一些花花草草的东西。这桶里面什么东西啊？哦，蒜黄，哇，长这么高了！这是我爸种的蒜黄在里边，你看，这么高，下一个，看有多高。哎呀，你看，这么高，一直没人吃。我爸种在里边呢，这么高了，这么多，你看里边都是蒜。就这样找个桶，这样一放，里边加上水，扣起来，它就长了。这个主要是透光了，透光了它就变成青的了，不透光呢它就是黄的，就是蒜黄。因为这个桶啊扣的不是很严实，你看它就这样扣在上面的。严实一点的话，这个缝这里面有缝，有缝它所以说会透光。看这里有缝，不透光的话，它这个就长得非常黄颜色的。别倒了，别倒了，就这样吧，再给它扣起来吧，继续长吧，继续长吧。到时候让我爸割一下，把它切了，然后带到楼上去吃。因为老家蒜比较多，蒜比较多，所以说冬天的时候呢，蒜就会有的时候把这个蒜放在那个地窖里边，它也会长。但现在没有那种地窖了，所以说都放在这个桶里边，它就会长蒜黄。那天我说这个桶里面怎么这么多蒜呢？你看，这个里边就是被切过的蒜黄都割掉了。这两个桶里边，这个桶里边也割掉了，都吃掉了，应该是。你看，切掉以后它还会长，过一段时间它又长出来了。你看，就这样扣起来就行了。蒜黄。这里面都是电表、开关，这些都用不上。这是电线，这电线的话，这电线应该是用不上。这个电线还要放在家里用，浇地的时候用那个就是电机嘛，抽水电机可能得需要用。别的没什么需要带的了。这里我一些书还放这地方，有一些书还没有卖掉呢，没舍得卖，好多书。但是以前那些书都卖掉了，初中的时候、高中的时候一些书都卖掉了。现在锅，看就烧这个东西啊，就把这个烧了，然后就在这里面烧，烧了就这样烧锅嘛。这叫玉米芯儿，玉米里面那个芯儿。哎，锅都生锈了，很多年没用了。打火机，打火机都坏掉了，对，打不着火了。看这个屋里边，
哎，我弟弟小孩的小车怎么推到这里边来了？小孩的小车，哎，这墙上有点渗水啊，有点渗水啊，墙上皮都爆掉了。窗户就这么小。这个闸呢，就是以前那个闸，很老了，这是闸，220伏10安的。哎，这个地方怎么还有一个胶布？这应该是我爸用的，不知道粘什么的，可能粘电线的，给它放这儿吧。这里没人住。这还有这种木头箱的，这木头箱里边也不知道有没有东西，我看一下啊。以前我奶奶的那些好东西全都放在这个地方。以前我奶奶藏了好多那种宝贝嘛，就藏在这个箱子里边。耶，里边是空的，现在没有宝贝了。因为那时候小的时候嘛，我经常看到我奶奶就打开这个箱子，她要拿什么东西的时候，就打开这个箱子，这个箱子里边放了好多衣服，然后她就从那个衣服里面扒来扒去的，就找东西嘛，就把东西就藏在这地方，然后找的时候也是从那里面找，所以说她那些好东西啊，基本上都得藏在这个地方。现在我奶奶已经走了好多年了，也没有什么东西了这里边。这个箱子好多年了，我小时候就有这个箱子，这已经多少年了？得有40-50年了，都不止。从我印象就开始有，我都38了，然后我还没有出生之前就有了。以前扫炕就用这个东西，炕上脏了之后啊，就用这个东西扫，就把炕上那个灰啊、食物残渣就给扫下来。这就是自己这样用绳子给拴起来的，这叫笤帚，我们叫笤帚。看有没有电工能用的一些工具啊，我找一下，有的话就带上，带上就不需要买了。这就开关是用不到，哎，这个能用到，这个打胶的能用到，打玻璃胶的，放在这里。这是空气开关，这都是坏掉的。这是啥？哦，这是那个我爸以前那个木工嘛，木工那个刨那个是木头的，把木头给刨平它。现在还有呢，好多年了这东西。我小的时候，我爸就用这个东西。这锯子应该是用不上。全这个开关插座，这些都用不上。我看有没有什么工具啊？我带上的工具，这个什么工具啊？哎，这是什么工具？哦，这是切割那个地面的，切割那个墙的，开槽的。这个也用不上，这个是那个装修的会用到，因为我爸是给别人干活嘛，有时候干建筑嘛，我爸，所以说也会用到这个东西。哎，这还有这个，再拿一个，2个就够了，3个吧，就打胶的这是。
扳手，这个扳手能不能用到？好像用不到。这里边都是锯片儿，你看，好多锯片儿，这个也用不到。这啥东西？哦，这是磁铁。这个钳子好多都用不上。耳机，这耳机还是上初中的时候发的耳机，学校里边发的，这现在已经没法用了，这很多年前了已经。上初中的时候，现在多少年了呀？现在已经20多年了，看这些东西还在留着呢。这耳机20多年了，都没舍得扔。还有好多还有手机，还有一些老年机、老年手机在这呢，呵呵，都用不到了。没什么可用的，其他的应该没了。这里边有什么？哦，这个东西你们知道干啥的吗？这个东西是补轮胎的，轮胎这不是补胎吗？首先用这个东西搓一下，把那个轮胎就这样搓一下，然后再把那个补丁给粘在那个轮胎那个地方。这还有胶布，哎，这个胶布可以带上用，这可以带着。别的应该是没有了。这是小的时候的算盘，小的时候学过，现在都忘记了。也没什么工具了，上次已经找的差不多了，也没什么可以带的了，那就不带了。本来是想找这电工工具啊，看能不能带上，就是电工能用到的一些，扳手啦，一些电钻啦，或者一些螺丝了之类的，都没有，没有就不带了。